好，大家好，那我们开始我们 CJR 设计模式的第3讲啊。我们之前呢，其实掌握了这个面向对象设计的一些原则、一些目标之后呢，我们这节课就会进入具体的一个模式啊。我们这节课呢，要深入谈的这个就是 Template Method 一个非常经典也非常具有我认为具有示范效应的一个模式那在具体谈这个模式之前呢，我们先来看一下就是23种设计模式的一个整体的分类。这是 GOF 在这本就是我们之前提到这本非常经典的书籍里边它对23种设计模式有这样的一种分类方法。第一种呢叫创建型，那它主要解决对象创建的工作的第二类呢叫结构型主要是解决什么对象在需求变化的时候对对象结构的冲击所提供的一些模式。第三种呢是行为型，主要是多个类之间的这样一个交互的过程中的一些责任的划分的问题。当然 GOF 还有另外一种分类方法是从范围或者讲其实我觉得更多的是实现手段的部分，就是分了所谓类模式和对象模式。如果简单来说，类模式更倾向于类和子类的这个静态关系，对象模式呢更多的是处理对象间的动态关系或者讲类模式更偏重于什么继承方案，就父类子类对象模式更偏重于组合方案，就是一个类里面包含了另外一个类的对象或者指针当然这种分类方法呢实际上是流传已久了因为 GOF 它定义了这样一个标准分类方法。但是我在教学的实践过程中呢也发现了另外一种分类方法可能对大家去掌握去打磨自己对设计模式的理解更有帮助那我把它分为这么几类第一类我们叫组件协作类当然这些为什么这样分类，我后边呢在讲到每一个类别的时候会深入的去谈它。现在呢大家先go through 过一遍就是组件协作，那主要解决的是他们之间的一个协作问题。第二类呢我们叫单一职责主要解决类与类之间的一个责任划分的问题。第三类呢是对象创建主要解决是这个对象的创建过程中的依赖关系。那么第四类呢主要是解决性能问题第五类呢是接口隔离，第六类呢状态变化，还有第七类的这个数据结构一些主要呈现一些非常典型的数据结构的特征第八类行为变化，第九类一些领域问题那我们首先进入下面呢来看一下，就是我们的一个在学习设计模式过程中非常重要的一个方法那就是我们这边标题里面画的我讲叫重构就 refactoring。 重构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方式了那么首先呢我们说面向对象设计模式它是好的面向对象设计所谓好，什么叫好就是我们上节课其实已经得出一个结论，就是你能够什么应对变化提高复用的这样一种设计，我们叫好的面向对象设计但是我们也需要去强调一下，就是现代软件的特征它是一个需求的非常频繁的这样一种变化。那么设计模式的要点大家在这个掌握学习的过程中，就是说它的要点就是寻找变化点，注意这个关键词然后在变化点处应用设计模式或者讲就是说你把你的变化和稳定的部分分离开没有学习设计模式的时候呢，大家去看代码的时候呢，其实你很容易就是一视同仁所有代码就是它是在一个水平线上。但是学了设计模式之后呢，其实大家慢慢会培养一种思维方式，就是说你会对软件里边的这个整个模块或者是系统或者类之间的一个关系有一个重新的认识。这个关系的最重要的一个认识就是你会发现它们里边的这个有一些是稳定的，有一些是变化的就这种结构化的划分方式
是掌握设计模式、运用设计模式一个非常前提的条件啊。那么，所以我们这里面有一句话叫什么时候、什么地点应用设计模式，比理解设计模式结构代码本身更为重要啊。就是这也是我们上节课提到的啊，就是我们一直非常反对的一种观点，一种对模式一种误解是说，我理解了这个模式的代码是怎么走的，对吧？这个代码流程是怎么走的？其实这个对设计模式，你能够看懂设计模式的代码，其实是仅仅理解到皮毛而已啊。要真正掌握设计模式的一个核心的东西呢，还是要去把握住它的设计的原则，然后在什么时候、什么地方去使用模式，啊，也就是我们刚才讲的，在变化的地方去使用模式，这个是设计模式理解和掌握最核心的地方啊。那么我们强调设计模式呢的应用不以先入为主啊，很多初学者第一个阶段啊都是没有模式，就是不会使用设计模式。第二个阶段呢是说一上来就非常有冲动去使用模式啊，但是我们说这样的一种方法其实也不好啊，很容易产生一些误用啊，就是说有些其实是它并不适合用了这个模式，而你却去使用了，对吧？我们说没有在真正的软件设计里面也没有一步到位的设计模式啊。敏捷软件我们非常提倡这个敏捷软件开发的这样一个原则，倡导的一个原则就是 refactoring to patterns 啊，就是重构到模式。我们讲课的方式也是不会是说上来就告诉大家这个是什么什么模式啊，这个用处其实不是特别大，即便你看懂了它，对吧？我们更多的时候讲的课的方式是说，没有使用这个模式的时候，咱们的代码它的设计关系、结构关系是怎么样子的？然后呢，我们说它有什么毛病，它违背了我们什么样的设计原则然后我们再去使用一个迭代的方式去修正它，重构的方式去修正它。那修正了之后，我们说，我们通过修正，得到了一种良好的解决方案。这个呢，在某种场合，它碰巧就是这样一个模式我们讲课的方式是这样，而且我们在推荐大家在实践中在你的这个工作过程中也是使用这样一种重构的方式来一步一步的到模式。除非你在这个领域已经超级有经验，对吧？你可以说你上来对某种模式有一个很好的把握，但一般来讲，我们说你都需要重构的方式来得到。好，那我们在此也推荐大家读两本书这个都是非常经典的两本书，一本是马丁福勒对吧写的这个重构就是 refactoring， 然后第二本书呢是这个重构与模式对吧？这个就是我们刚才讲的这个标题对吧 ？refactoring to patterns 那这两本书在代码的质量和代码的设计上面，其实和我们课程讲的很多的思想和方法是非常类似的。那谈到重构呢，其实我们会有很多的关键的方法或者讲技巧。那这里边我们列了5种技巧，这5种技巧有些朋友可能对他目前理解还不是那么到位但是就像我上节课讲的，就是说那些原则是很重要的，然后接着呢就是这些技法也是非常重要的。你需要理解在具体的编程语言里边，比如说在 C++ 这个语言里边，我们对这些关键词的理解，我也认为它比某一个单纯的模式要重要的多因为所有的模式都会应用到咱们讲的这些东西。好，第一个部分就是咱们重构过程中经常做的一个事情，就是说静态来转动态，或者讲静态绑定转动态绑定这是一个非常经常做的事情。第二种呢是早绑定变成晚绑定第三种呢是继承变成组合这个其实在我们前面的原则里面也谈过这个然后第4种呢是编译式依赖转成运行式依赖第5种呢是简耦合转成松耦合。当然有朋友，如果你到一定程度的话，或者你学完这个设计模式课程之后呢，你再回过来看这5个关键词，你会发现这5个关键词讲的其实是一个事情或者它的是从不同角度来看待同一个问题好，那我们接着再往下来
那我们下面就进入我们这个组件协作模式。组件为什么我把它们归的啊，就是这样一个组件协作模式呢？就是现代软件专业化分工之后，一个最重要的一个结果就是划分出来了2个部分，一个叫框架，一个叫应用，对吧？这是大家现在写程序的时候，你必然要面对的问题，就是你一定会去使用某些 library 啊或者 framework， 对吧？我们把 library 和 framework 虽然它们有一些不同啊，但是我们把它归在一类里面，就是我们需要去使用它们来写自己的 app， 对吧 ？application 啊，那么这样一个划分，它必然中间需要有大量的协作的问题啊。那所以组件协作模式主要是通过晚期绑定，注意这个晚绑定啊，那来实现框架与应用之间的一个双耦合啊。注意我们也强调的是一个双耦合。这个两者之间协作时候常用的几个模式，那么我们有3个模式啊 ，template method 我们叫模板方法，第2个 strategy 啊策略模式，第3个呢 observer 在某些编程语言里面也叫 event 啊事件模式。当然我也想强调一下，当我们在讲这3个模式是组件协作模式的时候呢，我们并不是说其他模式跟组件协作没有任何关系，其实它也有关系，只是说这3个模式啊，在这个层面体现的最为强烈，特征表现最为明显啊。包括我们后边谈到单一职责模式的时候，其实有些其他模式它也有职责的问题，并不是没有职责上的问题，只是说我们有些模式在这个层面体现明显，所以我们把它划分到这一类别里边。好，那我们就进入我们这个 template method 的模式。我们首先来看一下这个模式的一个所谓的动机，或者是它发生的时候的一个场景啊。那么主要讲的是在软件构建过程中啊，我们对某一项任务，它常常有稳定的整体操作骨架。注意啊，我在讲的过程中我会勾选一些关键词啊，这些关键词是需要大家特别注意、特别思考的。稳定的整体操作结构，但是各个子步骤却有很多改变的需求啊，或者由于固有的原因啊，比如说就是你一个是框架，一个是应用，对吧？而无法和任务的整体结构呢同时实现啊，你无法同时实现，你必然要出现一个早一个晚这样的一个关系。所以我们这个时候呢就是说，如何在一个确定稳定操作结构的前提下来灵活的应对各个子步骤的一个变化啊，这里面也是一个变化这样一个词，或者晚期的一个实现需求。好，当然谈这现在都是在谈了一些这个原则、说法、场景，对吧？我们还是要回到代码上。好，我们来看一下代码里边呢，怎么样展现这样一种设计的一个需求啊。好，我们同样的也是先拿一个例子来看一下。首先呢，这个 library 就是程序库开发人员啊。那么假设我们这样一个需求是，首先程序库开发人员他做了这样一个 library， 它里边呢有完成某一项任务的这个几个步骤，比如说 step 1、step 3、step 5，那它实现了这么3个步骤。然后呢，我们作为应用程序开发人员，我们要实现这样一个任务的话，我们也要做 step 2，比如说 step 4这样2个步骤啊。那做完这2个步骤还没完，我们还要做一个什么事情呢？就是在这里要去具体的就是把这几个步骤以一种某种流程把它串起来比如说我们首先假设我们这个流程是这样啊，就 step 1先执行一下。然后 step 2的返回值做一个判断，然后来调用 step 3，然后呢，针对 step 4呢，我们做一个 for 循环循环执行4次，然后最后再执行 step 5就是这是我模拟的一个流程了啊。所以这里边呢，应用程序开发人员做的是这么2个步骤，同时加上这样一个程序的整体流程。这个流程是既要调用到类库开发人员写的东西，
step 1、step 3、step 5，同时也要调用到应用程序开发人员写的 step 2、step 4，对吧？好，大家看明白，这是一个非常简单的一个东西啊。当然，还是我讲的，就是我们在这个过程中呢，其实也没有特别的遵循就是 C++ 的一个编码规范，比如说像这些，其实寐函数和这个类应该是放在不同的文件里边，甚至这些实现都是应该放在 CPP 文件那个，还要有它的单独的头文件，对吧？那么为了方便我们代码演示原因，我们就先不遵循那样的一些非常严格的一些编码规范啊，但是大家要了解，那些是应该你在正式的项目里面应该那么做的。好，那我们接着来说呢，其实这种做法呢，还有另外一种做法啊，另外一种做法是什么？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第二种做法是 library 开发人员呢，除了我们说他要做 step 1、step 3、step 5，对吧？首先这3个步骤要写下来，但是呢，同时呢，他也会把 step 2和 step 4呢也写下来，但是他不做实现大家想一下比如说可以回顾一下你在以前一些程序开发经验里面，是不是经常会有一些所谓的这种代码样例，对吧？比如说 Windows， 对吧？如果你做 Windows 这个程序开发的话，在最早写 Windows 程序的朋友应该都遇到过，就是微软会推荐你比如说先就是做一个 Windows 的典型应用程序的一个流程，对吧？就是在 C 源时代的时候，如果你写 Windows 的话，对不对？那么它会给你提供一个样例代码，就类似这样的说你要做哪些步骤，哪些步骤就是你直接调用我的函数就可以了，就像咱们刚才说的这些step 1、step 3、step 5一样，哪些步骤呢需要你自己写，就像你这个 step 2、step 4一样。但是呢，我们说那个做法呢，其实不太好不好的原因就是这个整体的流程呢，其实作为这个框架开发人员是已经帮我们设定好了，对吧？它常常是不需要做更改，而且它常常是稳定的所以呢，我们第二种做法就是说在这里呢，框架开发人员呢，或者讲程序库开发人员，他在这里面，他完全可以把这个流程写下来比如说 step 1，对吧？在这个 run 方法里面就是其实这个流程跟刚才咱们在这里边的流程是一样的是一样的，只不过是换了一个角色，由什么？由框架开发人员来写step 1，然后判断 step 2的结果来调用 step 3，然后再做 for 循环，然后再调用 step 5然后呢，注意这里 step 2和 step 4是一个纯虚函数，对吧？就是因为我们现在框架开发人员没法决定它怎么写，要留给什么子类来去重写它。好，那子类在这里呢，作为应用程序开发人员，我们就首先继承这个 library 然后我们去重写这2个方法。那当重写完之后呢，应用程序开发人员，子类的应用程序开发人员呢，他直接就是创建出，大家看，创建出这个 application 这样一个对象。注意这个指针实际上是一个多态指针，对吧？我说它多态指针指的是它的声明类型，大家看是个 library， 但它实际类型是一个 application， 对吧？所以它会当它调用虚函数的时候，它就会按照虚函数的动态绑定的规则来去调用。但是这里注意 run 这个方法，我们在这里调用 run 的时候呢， run 首先不是虚函数，对吧？这里注意 run 不是虚函数，是一个非虚函数但是 run 里边调用的某些函数，像 step 2、step 4，我们知道它是虚函数，所以它会根据虚函数的调用规则去找什么子类的，就是 application 的这个里边的实现来去调用。所以我们这个 run 方法就会得到一个正确的，对吧？就step 1、step 3、step 5还是调用 template， 就是这里边 library 里面实现的。step 2、step 4还是调用 application 里面实现的，对不对？好，这个调用机制首先大家了解了，对吧？然后我们再来解释一下，就是这里边有一些细节稍微解释一下。第一呢，大家有注意看到这个，就我们上节课其实提到过这个，对吧？就是作为你一个基类在 C++ 里面你写一个基类的话，那么有一条原则是你应该把这个基类里边的吸构函数写成虚的为什么要写成虚的？
其实呢，在这里你去 delete 的时候，你如果不写成虚，所以它就比如说对这个代码，它就调不调到子类的这个细构函数，就有可能出错。当然你说有些朋友说我这个子类现在没有细构函数，但你未来一旦有了细构函数呢，对吧？所以我们说你任何一个基类啊，在 C 加里面任何一个基类你去写的时候，你都要去写它的细构函数，而且也一定要把这个细构函数写成虚的啊。好，这是一些小的细节。我们最重要的是来对比这两种写法。第一种写法，大家再回顾一下啊，就是 library 里面只做这个事情，对吧？如果我们把这两种写法啊，在图里边来表示一下，我现在来用一个图表示一下。大家回顾我们刚才代码啊，我们有两幅图，那这两幅图呢，大家来看一下，就是在这里，第一种呢，注意对比啊，第一种我们叫结构化软件设计流程。我梳理一下它里面的关系啊，1、3、5红色的部分啊，红色的部分是由什么 library 开发人员写的，就 step 1、step 3、step 5啊。2、4是蓝色的部分，是由应用程序开发人员写的，对吧？那么，但是大家注意这个蓝框里边啊，应用程序开发人员其实不只干了2、4两个步骤，他还干了一个事情，是什么？就是我这里面小括号2里边啊。写了程序的主流程，这个是什么呢？就是咱们那个寐函数里面写了什么step 1，对吧？然后调用一个 if step 2，然后括弧 step 3，然后做一个 for 循环，对 step 4进行调用，就是这个就是我们叫应用程序的流程啊。那么这个里边的这个做法啊，我们再和第二种做法来看，这是第二种做法来做一个对比。第二种做法我们换了一种实现方式。我们是把 step 1、step 3、step 5仍然是由 library 开发人员写的，对吧？但是注意，之前啊由应用程序开发人员写的那个部分啊，就是程序主流程，我们把它拉到上面了，就是放在红框里边了。注意这个部分啊，注意这个部分啊，现在被拉到这个上面了，就是这个部分其实就是那个 run 方法写的，对吧？run 方法里边调用了 step 1、step 3、step 5，但是同时也调用到了 step 2和 step 4，是吧？那当然，现在应用程序开发人员是不是就省事儿了？不需要做那个程序的主流程了，对吧？只写2、4两个步骤就可以了啊。但是我们要注意这里边的调用关系，大家来看一下。第一种调用关系是这样子的，是吧？蓝色的调用红色的，是吗？就是你这个程序的主流程反过来去调用它的，对吧？再来看第二种调用关系，是不是这样反过来的？注意虚函数啊，这其中调用的是虚函数，虚函数是向下调用的调子类的，对吧？如果我把这个关系再梳理一下啊，大家就看到我们第一种写法是一种早绑定的写法。我为什么说它是早绑定呢？因为 library 里边啊，大家注意 library 一般都是写的早嘛，对吧？这是天然的，是不是？就是你去写一个程序，人家程序库肯定比你写的早，对不对？那你去调用程序库，调用程序库肯定是存在的啊。那么所以它是早，对吧？ library 早，然后 application 晚，是吧？一个晚的东西调用一个早的东西，这个就叫早绑定，对吧？或者这是非常 C 语言非常主流的一种做法，对吧？就是所有编程语言都是很默认这种做法啊。但是呢，在面向对象语言之后呢，有一种我们叫做晚绑定的机制啊。大家看，就是 library 里边呢，注意 library 还是写的早，是吧？ application 写的晚，但是呢，现在是 library 反过来去调用 application， 是吗？那么这样的话就会产生一个我们叫做晚绑定啊，就是一个早的东西。所以我再写一下啊，这个是早，对吧？这个是晚啊，一个早的东西再调用一个晚的东西啊，这个叫晚绑定啊。那有了这样一个早绑定和晚绑定的认识之后呢，我们再来回到
我们这个模式啊，这个设计模式的定义里边，我们来看一下，就是说 GeoF 对于这个模式有这样的一个定义啊，就是定义一个操作中的算法的骨架。注意，我还是勾选关键词啊，稳定。这个骨架是哪个方法啊？大家想一下，这是我们第二种写法啊。我们第二种写法里边那个 run 啊，那个骨架将一些步骤延迟到子类。注意这个延迟啊，在咱们这个面向对象术语里边啊，我们一般提到延迟到子类，指的就是什么？定义一个虚函数，让子类去实现这个虚函数，或者让子类去 override 重写这个虚函数，这就叫延迟到子类。那延迟到子类其实就是支持子类来变化，对吧？也就是我现在定不下来，那或者讲我现在定的东西，和子类实现的东西是不一样的，所以子类就有了变化，有了灵活性，对吧？那么 template method 的设计模式使得子类可以不改变。注意不改变这个词啊，这个词其实我觉得更正面的叫法应该是什么？复用啊，不改变就是复用啊，就是使得子类可以复用一个算法结构，并且同时可以重新定义。这个重新定义呢，就是 override 了，对吧？该算法的某些特定步骤，这就是 template method。那回到我们的代码，再来和这个定义啊，来做一个对照，和映射关系。好，对照着咱们的这个代码呢，咱们看第一种写法，我们说是没有用 template method 的设计模式，对吧？这个呢，应用程序开发人员的负担就比较重，是吧？就是这种，是吧？实际上我这里写的它是一种结构化的设计思维，对吧？大家注意啊，就是虽然有的时候你用了面向对象的语言，但你的设计思维有可能是结构化的，是吧？然后我们再来看第二种呢，代码，就是我们是经过了改良，对吧？改良之后的版本呢，实际上这个就是 template method 的设计模式。而为什么叫 template method？这个翻译过来是模板方法，所以模板就是一个样板，对吧？这个 run 就是一个样板啊。那这个方法就是我们刚才在这里讲的啊，就是它就是应用程序的主流程啊。第二呢，定义一个算法操作中算法的骨架，然后呢，将一些步骤延迟到子类，那使得子类可以不改变，就是我们这里面讲重用，对吧？再复用一个算法的结构。就是复用这个东西，啊，复用这个东西，然后同时支持什么子类的变化，对吧？子类的变化怎么支持呢？就是在这里，我这里面标出来了吧 ？Step 2是一个虚函数啊，支持变化，对不对？然后这里面是虚函数，就支持变化啊。所以大家在瞪大眼睛啊，看这段代码是非常非常，值得琢磨啊，或者值得深入去理解一段代码。这段代码非常深刻地揭示了我们绝大多数啊95%以上的设计模式的最核心的一个结构的特点，就是稳定中有变化啊。比如说这个是稳定的 ，run 方法是稳定的，对吧？然后这个 step 2 step 4又是变化的。那当然在 C++ 语言层面体现出来是稳定的代码，你需要写成什么？非虚函数，而要支持变化的要写成虚函数 step 2。当然这个地方写成纯虚函数，写成虚函数都可以了啊，都不影响它是 step 这个 template method 的模式啊。当然了，这也是这个模式的有些朋友会说，哎，这个模式有没有缺点？或者有没有不适合这个模式适用的地方？有，这就要你看这个地方，就是我们说我们的假定是这个 run 是稳定的，对吧？当然有些朋友就会说了，哎，那李老师，这个 run 有可能不稳定啊。我假设一种情况，这样一个情况，那么这个 run 就不稳定了。当然，如果你这个假设合理的话，那这个 run 就会变得不稳定
对吧？那么当然当你去假设这个不稳定的时候，我们说它就不适合用 template method 模式了啊，对吧？就是 template method 设计模式的一个前提条件就是这个 run 必须稳定，也就是说你必须有一个稳定的算法的骨架结构可以被重用。如果你不稳定，那么 template method 模式就不成立了，对吧？因此呢，很多人就喜欢这样挑战，就是要是假设这个地方不稳定，比如说 step 1也不稳定啊，其实我们现在 step 1是稳定的，对吧？它是个非虚函数，你如果也假设它不稳定，那它就应该也设计成虚函数，对吧？ step 3不稳定，那也应该设计成虚函数， step 5也不稳定，也应该是虚函数。当然有些朋友也会假设就是整个 run 都不稳定，对吧？那么如果这么极端的大家来去推导啊，就是说假设这个不稳定，假设那个不稳定，假设那个不稳定，对吧？那你会得出一个结论，你软件体系结构里边的所有东西都不稳定。那么这个时候有些朋友问，要是用哪个模式？那我的答案是，这个时候任何一个模式都不可以使用。为什么？就是你所有东西都在变化，对吧？那么当然这个时候注意，设计模式的假设条件是必须有一个稳定点啊，必须有稳定点。如果没有稳定点，设计模式就没有任何作用啊。那么反过来，有些朋友也会做另外一种极端的探讨，就是说，哎，刘老师，假设这个 step 2也是稳定的，就是说我不需要子类去实现，我父类实现一个，就是永远子类所有都可以去复用这个，对吧？如果 step 4也是稳定的，那么这个时候还要不要这个 template method 的设计模式啊？当然不要了。就是当你假定所有东西都是稳定的时候，设计模式也没有任何意义了，对吧？设计模式最大的作用就是在变化和稳定中间寻找隔离点，然后来分离它们，从而来管理变化或者用 compact 这个说法是把变化像小兔子一样关到一个笼子里面，让它在那个笼子里面随便跳，而不至于跳出来把你整个房间给污染掉，对吧？所以一个正常的软件体系结构啊，一定是既有变化又有这个稳定点的。你不可以做两种极端的探讨，一种极端就是所有都是稳定，那设计模式没什么可用的，对吧？第二种呢，就是说全都是变化的，那所有的设计模式都从此失效啊。所以我们从 template method 的设计模式这个模式啊，大家可以得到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启发和思考，就是说在模式应用的时候呢，你的核心就是说你要去分辨出来软件体系结构里边哪些是稳定的，哪些是变化的啊。好，那有了这样一个认识之后呢，咱们再回来回到咱们这个 PPT 里边，就我想再回到这幅图里边啊，大家再想一下，就这个东西，程序主流程，对吧？就是 run 为什么要放到这里啊？就是我们有一个假定，就是它相对稳定。注意，我们说的稳定和变化是有相对性的啊。你在这个世界上，其实你很难说有什么永远不变的。但是如果比如说它的变化速率是1年一变化，而另外一个地方是1个月一变化，那这个就是相对它是稳定的。好，所以程序主流程结构啊，这个东西，我们的假定在绝大多数场合它都是倾向于稳定的，它比子步骤要容易稳定下来所以它更具有复用价值当然有的时候在某些情况下，我们说这种做法呢，就是带来一个弊端。带来一个什么样的弊端解释一下，就是说大家有时候会发现你在传统第一种做法底下，结构化软件设计底下呢，你用这种做法，应用程序开发人员经常会被逼的水平变得很高，对吧？为什么？你要自己手工去写那个主流程，是你抄也得抄一个，对吧？比如说写 Windows 程序的话，如果你用 C 语言写的话，你经常要抄写一个，
模板，对吧？就是那个窗口整个创建过程啊。但是呢，在面向对象的时代，如果你用了 template method 的设计模式，而且绝大多数，我在这里也要说一下，绝大多数的这个软件框架里边都有 template method 的设计模式啊。那么这个时候呢，你的这个设计呢，实际上是被塞到了，就是那个应用程序的流程呢，核心流程是被塞到了父类里边。所以做应用程序开发人员常常看不到，对吧？就是你看不到那些变化过程，你只需要有时候你只需要写几个步骤就完了，对吧？甚至就像我们的程序里面，就是有的时候你连媚函数那些东西都不用写，你只需要 override 几个虚函数，这个程序就自动的被连接起来被执行啊。所以在面向对象时代，在 template method 这个底下呢，如果你不是写 library 的开发人员啊，你是写 application 的开发人员，你经常会面临一种困惑，就是有一种只见树木不见森林的感觉，对吧？因为你在写那些子步骤，你没有去写过那核心流程，对吧？但是我们掌握了 template method 的设计模式的朋友应该了解，你要试图去了解，如果你是应用程序开发人员的话，你要试图去了解 library 里面做了什么。好，那如果我们对照着这个类图的关系啊，就是23种设计GOF 23设计模式这本书里面呢，其实定义了这样一个设计结构。那我在这里也是要特别的提醒大家啊，当你看这个类图里面呢，最重要的部分是看什么啊？看这个。我用2种颜色来画啊。首先呢，这个呢，我把它画成红色的部分啊，然后呢，下边呢，这个呢，我把它画成蓝色的部分。好，什么意思呢？解释一下，红色的部分就是稳定的部分，蓝色的部分呢就是变化的部分啊。我希望大家呢在我们后续的课程里边养成这样一个习惯，就你看任何一个设计模式的时候呢，你都包括尤其是它的类图啊，你都去用一个笔去画一画这个类图里边哪些是稳定的，哪些是变化的。当你形成了这样一种习惯训练之后呢，你对模式的理解会更上层楼而不是说只看它的一个代码关系关键就是理解它里边的一个力量的对比就是变化和稳定的力量好，那这个当然对到咱们这个红色的部分就是在咱们代码里边的那个 run 对吧 template method primitive operation 1是咱们里边的那个什么 step 2是吧 primitive operation 2就是咱们里边的 step 4这个 concrete class 就是那个子类去 override 父类里边的那俩虚函数了，对吧？当然它这里面没有去写其他的那些，就是 step 1 step 3 step 5那些函数了。好，最后我们总结一下，首先呢，我们说 template method 的模式我之所以把它作为第一个模式而不像很多图书或者它不是把 template method 作为第一我讲课的时候，我总是把 template method 作为第一个模式。为什么呢？第一呢，这个模式呢，非常的常用，特别的常用像我把这个画笔还是换回这个红色的部分非常常用那么在面向对象系统中间几乎我可以这样断定只要你写过所谓的面向对象的应用程序。一定用过 template method 的设计模式有些人不信就李老师都没用过，那是你没有意识到。如果你意识到认识到这个模式的话，你再去找一找你写过的任何一个面向对象这个应用程序当然你可能不是全貌，所谓不是全貌就是说不是说那个父类和子类都是你定义的，有可能是那个父类是别人定义的，你是在那写子类的，对吧？但是我们说随着大家的这个提升呢，常常你也要去写那个父类好，那我们说在面向对象系统里面应用极其广泛反过来说，如果你一个面向对象系统里边连 template method 的设计模式都不用的话，就这个还叫面向对象吗？对吧？都不一定了对吧？第二呢，它的机制非常简洁，有些人可能听到这里说，哎，老师，这个
这个就叫 template method 的设计模式啊，我以前就已经在用了，对吧？我只是不知道它叫这个名字而已啊。那没关系，其实今天的这个课程帮助大家重建这个思考过程，最重要的其实就是这幅图，对吧？就是这个红色和蓝色你一定要区分开来。那为什么很多人觉得自己之前已经用过了？它的机制非常简洁，就是虚函数，对吧？就是你看得懂虚函数 template method 模式的代码的调用机制，你一定是懂的啊。但是呢，光能看懂机制是不够的，对吧？就是我们说这个设计的这个耦合关系，你这样理解。它为很多应用程序框架提供了灵活的扩展点啊。这也是一些关键词啊。大家在面向对象术语领域，只要提起什么叫扩展，什么叫扩展？继承加虚函数，对吧？继承加多态，就是我子类去继承父类，然后对你的虚函数进行 override， 这个就叫扩展，对吧？是代码复用方面的基本实现结构。那么，除了可以灵活的应对子步骤的变化之外啊 ，template method 的这个模式呢，它内含了一种反向的控制结构。所以这个反向的控制结构是我们有一句话叫做“不要调用我”。不要调用我，让我来调用你啊！我再来翻到咱们最早那幅图里边啊，大家看这个话啊，就是在 template method 的设计模式之前呢，软件体系架构的主流是什么？是这幅图，就是应用程序开发人员来调用 library 开发人员写的代码啊。当 template method 的设计模式或者以面向对象为主的这种设计模式变成主流之后呢，这个调用关系反转了，反转是从站在 library 开发人员的角度来讲啊，就是说你不要调用我，让我来调用你。那当然我怎么调用你呢？我是一个早的东西，你是一个晚的东西，对吧？我是要通过虚函数的这种晚绑定的机制来调用你啊。当然提到这里稍微提一下啊，虚函数是面向对象里面最核心的晚绑定机制，但是呢，任何一个编程语言里面的晚绑定机制就绝对不只有虚函数啊，像在咱们 C++ 里面，其实这个还有其他的晚绑定机制，比如说函数指针，对吧？函数指针就是像当然这个函数指针这个东西在 C 语言时代已经有了，就是说 C 语言严格的意义上也是有晚绑定机制的，只是用了函数指针而已啊。但是函数指针这种晚绑定机制呢，在某种场合它不如虚函数的这个具有很好的抽象性，对吧？当然了，你如果看到底层结构里边这个虚函数背后就是一个函数指针嘛，对吧？就是虚函数表上挂了一个函数指针啊。anyway， 我们回到我们的主题啊，就是说这样一个反向控制结构啊，就是面向对象和结构化程序设计非常重要的一个区分啊，就是不要调用我，让我来调用你，这是站在类库开发人员的这个角度来说的。好，那在具体实现方面呢，有一些细节啊，稍微说一下。就被 template method 调用的虚方法呢，可以有实现，也可以没有实现啊。没有实现的话，你就是纯虚方法，对吧？就像我们一般的推荐把它们设计成什么 protected 的方法，是吧？就受保护方法。为什么呀？其实就是说，就是这个 primitive operation 1 primitive operation 2为什么要受保护啊？因为这些方法呢，单独作为一个方法呢，它的意义它是不大的，或者是没有的，对吧？就是说，它作为 public 方法出去，让外界单独调用它是没有意义，它往往是要放到一个流程里边才有意义，就是你的前面、你的后边要有相应的步骤做铺垫，你调用起来才有意义。所以就是一般不供外界调用，也因此不把它们声明成 public， 所以声明成这个 primitive。protected sorry 啊。好，那我们整个这个 template method 的这个模板方法的设计模式呢，就谈到这里啊。这个模式很简单，但是需要大家很好的去思考，尤其是它里边的这个变化和稳定之间的这样一个力量的关系。那我们后边越来越复杂的很多模式，其实它离不开一个宗旨点，就是说那个变化点和稳定点的关系把握。好，谢谢各位，我们今天就到这里。